漫步山里小径，清新的空气穿透着花香芬芳，一路上茶花照眼，各显姿态，有着主人口中所说的自然美。我很少会去把它整形，我就喜欢看它这样自然去长，觉得这样子才叫做美。茶花之美，古往今来多少咏叹。苏东坡笔下烂红如火，雪中开。黄庭坚也写栗子妖红，争春而取宠，然后知白山茶之韵盛也。花形花色万千变化，詹前正对待这名花也费心讲究。有2个要件，第一个就是水，你不能给它缺水。第2个呢，就是它的那个土啊，就是我们的培养土有没有哈，一定要用对。我的茶花一律都是用阳明山的土。10年网罗500多个茶花品种，有拼劲，外加洒劲，洒花庄成了最贴近的名号。我把茶花我当做我的兴趣，我不在乎它赚不赚钱啊，是兴趣最重要了。很明显，詹前正在向往一种境界，卖花是现实，但不那么市侩，让美丽花园保留山居的生活体验。我一天浇水要8个小时。单养这一些花，这样子每一盆跟它浇水，浇到好，我2夫妻有没有大概花8个小时。寻常上班族每天的工时，夫妻俩可以只做一件事，人与花的缘分缔结在这一方宁静的世外桃源。看花就是会觉得心情特别好，对不对？在这里就是要不要跟风景很讲哦，这里真的好风光，很吸引人。有限欢喜做得较接得来。喜欢可以常来。花莲凤林山间的茶花王国，主人惬意随性的等待爱花人。要不要跟风景很讲哦，好了做得较接得位来。要不要跟风景很讲哦，好了做得较接得位来。